鲜鲜的大海螺，老铁们看看质量，个个的带黄的鲜活之作啊！大海螺的口感是那个肉质比较哏的，特别鲜的啊！肝脏三鲜都是给咱们去掉，老铁们必须都是清理的干干净净的海鲜，满满一大罐，老铁们啊！然后是龙虾尾，老铁们看一下，龙虾尾啊，都是这种个头比较大的这个龙虾尾，老铁们啊，肉质是特别饱满的，老铁们，满满一大罐，每一款的产品必须都是满罐，老铁们啊！马上开播了，如果爱吃麻辣海鲜的，可以进直播间看一下啊，看看喜欢吃哪一种海鲜。